对一个女生来讲，一段感情有5道重要的关口，每一道过不去都预示着分离和痛苦。我们进入择山闲卦，第一关，心动关。各位，人为什么会心动？是因为那个在你潜意识里积聚起来的，连你自己都不曾察觉的对爱人朦胧的念头，突然具象化的出现在你面前，你甚至来不及做出表情，心脏便开始怦然而动。这就是贤妻母。贤是感应，母是拇指，贤妻母就是爱情最浅表的感应，无需了解。此人从上到下，从头发丝儿到手指头，都是那么的合适和恰当。各位，心动代表人的潜意识。如果你在一段感情中间从未有过心动的时刻，代表你潜意识的抗拒。这一关不过，以后的每一步都是勉强。第二关，谨守分寸关。心动之后就是情思飘飘，奇遇逐逐。原文用嫌其匪来表示，匪是腿肚，这预示着情欲渐起。但为什么会凶呢？因为如果女生过于主动，她会有2个隐